虽然疫情还在，但是病毒轻症化、流感化，据说对于人体的影响不大，餐饮市场还是看好。台中市神冈区第一家婚宴会馆招募良辰，2022年1月22号正式开幕。主厨阿杰师，也是国内外许多美食竞赛的优胜名厨张朝杰说，这个时候选择在台中市神冈区中山路开婚宴会馆，就是希望抢攻即将到来的春节年菜市场，服务神冈地区的民众跟美食饕客。目前初一到初五的宴席已经被订满。今天我在这边呢，就是想说神冈地区因为没有很漂亮的婚宴会馆，所以我就是想说把我的餐厅整个重新装潢之后，改造成一个婚宴会馆，让我们神冈地区啊这边的乡亲能够不用再跑到外地，直接在我们神冈地区就可以享用美食，享受到那个五星级的料理跟服务。招募良辰婚宴会馆之前是吴班长饺子馆，张朝杰16年前就在饺子馆担任主厨，后来出外到各大饭店跟五星级酒店工作跟学习，练了一身好厨艺跟丰富的人生经历。最近张朝杰回到神冈，接下餐厅改成招募良辰婚宴会馆，打造可以容纳28桌、超过300人的场地。除了各种美食佳肴之外，推出了龙虾、生蚝、扇贝的痛风海鲜炉，还有浓汤鸡炖翅，都是美味新鲜、高贵又不贵的豪华料理。我们有做一个很豪华的那个痛风餐，就是现在目前婚宴会馆外面是没有在做的啊，我们那一个痛风餐是有，里面有很豪华的，有龙虾，有那个生蚝，还有那个扇贝及一些等等的海鲜啊，所以我现在会主打这一道料理做我们的婚宴会馆的主打菜。张朝杰说，经过6个月的规划，过年前正式开幕的第一天就人潮满满，让他对神冈地区的餐饮业很有信心。为了庆祝开幕，招募良辰会馆还举办舞龙舞狮大鼓队表演，加上现场的乐队歌曲演奏，让里里外外充满轻松浪漫的热闹氛围。记者陈文旭、萧佑京、刘一伟台中报道。